这个就不问了好吗？你就在桥北，你可以，你先可以私信我。谢谢深蓝之水，后面三只松鼠，你是个吃货。哎呦，你看这个是一个红腰带，我上次不是还给你看的吗？然后我在网上这家还不错，它是这样扣上去的。如果没有这个丝巾和这个腰带的话，这个衣服太丑了，很普通。穿上，在楼上呢。刚才我准备在楼上，刚才准备在另外一个房间播的。你还在车上，你辛苦了。你辛苦啦，你看我朋友圈那张照片，朋友圈那张，这样怎么搞的？嗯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南京的小哥哥私信一下我就可以了。黑色的，节日快乐。有点，我们这边有没有？来看一下啊。突然想一个东西，但是没有。谢谢奇霸豆，我是南京的，这边有我的那个，你看啊，瓜子儿、花生、小龙虾。要不要来点儿？花生、小龙虾，有没有人给我一个台词啊？就一般我这个是高铁上的，高铁上有没有台词啊？他们一般怎么说的？啤酒、饮料、矿泉水。
好，我们再聊。瓜子、花生、小龙虾、啤酒、饮料、矿泉水。面包、泡面、火腿肠。盖饭也没有人需要的。要是就餐的话，去一下那个餐车啊。给我赞助啊，不需要了，谢谢。你们稍微等我一会儿会儿啊，我去再找一个道具。最后一次盒饭便宜了10块钱一份儿，看来是经常坐高铁的啊。但是这个，像吗？我发觉有时候人家做直播的，有时候做直播主播的，然后准备很多很多的道具。好看，送点小礼物好不好？可以帮徐老师完成一下礼物心愿哦。这个箱子里面是空的。